108年资讯月12号到16号移师到台中乌日展出，这次有100家厂商及超过300个摊位参展，现场折扣比一般市面低5%。除了最新型的笔电、手机等3C 商品，主办单位还规划 AI 人工智慧与 VR 体验屋，带领民众体验未来科技发展的全貌。开盒的人性化设计 ，Showgirl 秀出各家厂牌最新的笔记型电脑，期盼吸引人气。108年资讯月12号到16号移师到台中乌日来展出，这次有100家厂商，超过300个摊位参展，来满足民众购买3C 商品的需求。哦，最大的重点就是我们要回馈消费者，我们有那个前，就是来早鸟前500名就可以坐电动车。平日，那假日的话可以抽 iPhone 11 Pro， 哦，这个是非常的优秀，大概有1/5的机会，哦，那消费满3000元，我们可以抽保时捷，哦，那我们在展区总共有6大展区，哦，我们有那个 AI 人工智慧、电脑硬体，然后影音，哦，还有多媒体，还有一些那个数位3C，哦，的一些相关的那个展区。除了笔电、手机3C 商品，今年资讯月以解密 AI 为核心，规划 AI 人工智慧与 VR 体验物等主题馆。AI 人工智慧带民众了解到业者最新的应用以及技术，而 VR 也有教学课程以及健康体感科技，带大家一窥科技发展的全貌。这是一套虚拟实境的物理化学科学实验室，可以让学生们在一个安全的环境之下，放心的进行科学的实验，而不会有突然燃烧或爆炸的危险。通过对宣导人员的互动，来也间接的检测有没有老年人有没有失智的这种情况。我们里面有简单的游戏，还有体操，一方面可以检测老年人有没有失智，二方面可以检测他身体健康是否正常。由于适逢12商机，厂商将卯足劲抢单抢业绩，民众到场可以议价，平均都有比一般市面低5%的折扣，还有不少赠品，希望能够提高买气，冲出亮眼成绩。接下来，台中采访报道。